乳癌是女性头号癌症，相信大家都听过这个讲法的了。究竟大家对乳癌有几深的认识呢？大家有没有听过一些谬误呢？今集我们收集了一些对乳癌的谬误，由外科专科医生刘晓欣和我们逐一解答的。多谢你刘医生。多谢你彭医生。我想问一下，最常见的乳癌的谬误是哪些？其实真的有不少有关于乳癌的谬误的，其中一个呢，病人最经常问我就是食物和乳癌的关系。例如是会不会吃得多些鸡肉啊，或者黄豆类制品呢，会增加患乳癌的风险。哦，即是打有激素那些是不是？是的，就是这些了。有人说年轻的女士或者收了经的女士呢，就不会有乳癌的了，是不是真的？相反来讲呢，其实乳癌呢反而是有年轻化的趋势。是啊，如果看回香港的數據來說，三分之二的病人是介乎40至59歲。哇，很大部分來的。是啊，最後生不夠20歲。哎呀，那就很慘了。是啊，你說至於收了經之後，其實也沒有直接關係的，因為年紀越大反而患乳癌的機會越高。其實以60歲來說，香港的患者都有30%以上是60歲以上的。有人說預防越大，乳腺組織越多，患乳癌機會就越大了，是不是真的？咁其實呢樣嘢都唔係真嘅。其實乳房嘅大細啊，或者佢嘅外形咧，同乳癌亦都冇直接嘅關係嘅。咁你話乳房大會唔會話影響乳房患乳癌啊，或者其他乳房疾病咧？係唔會嘅。咁所以其實女性嚟講咧，無論乳房嘅大小啊，或者乳房嘅外形咧，無論係點樣都要留意翻佢自己嘅健康咯。有啲女士咧就覺得大胸圍，尤其是有鐵線嗰啲咧，會增加患乳癌嘅機會，係咪㗎？其實坊間真係有好多咁嘅傳聞嘅，就話長期大胸圍咧，會令到啲毒素咧積聚咗喺乳房啊或者淋巴嗰度，令到佢生乳癌。根據美國癌症研究協會2014年發布咗一個報告咧，其實講咗咧就係大唔大胸圍啊，或者個胸圍有冇鐵線啊，其實兩者咧對於患乳癌嘅風險咧冇直接嘅關係。如果沒有症狀，是否不需要做乳房的檢查的？其實早期的乳癌一般都沒有症狀，也都不會痛的。如果你說真的拖到有症狀啊，或者去到很嚴重的情況，那我們就錯失了及早發現和醫治的機會了。如果一個女士她做了一次乳房 X 光鏡了，那是正常的，是否以後就不需要擔心有乳癌的？亦都唔係噶，又有好多人咧以為乳房檢查咧 check 過一次咧，以後就冇事，唔使再做啦。其實 check 過一次冇事咧，亦都唔代表以後唔會患上乳癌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建議翻40歲以上嘅女士咧，其實每2年咧要做翻一次 X 光嘅檢查，咁就會穩陣啲咯。咁有啲女士又諗啦，乳癌其實係絕症嚟噶，其實佢醫好嘅機率幾高呢？其實咧，現今科技咁進步咧，乳癌絕對唔係絕症嚟嘅。只要及早發現，例如你話真係好好彩喺零期原位癌嘅時候發現咧，其實10年嘅存活率咧係高達98%。係啊，就算唔好彩，你話乳癌發現嘅時間已經3期咧，其實個存活率咧都高過70%嘅。其實好多女士咧喺坊間都會收集到錯誤嘅信息。其實哪些地方的信息是好的，哪些地方是要小心一點的？現在其實都很流行呢，就是一些社交平台啊，或者網上討論區的網民自己互相的討論呢，會流傳了一些對於乳癌的謬誤。其實我會建議翻咧，真係如果咁多資訊嚟講咧，真係要 fact check 一下咧，先可以確保個資訊嘅真實性。咁邊度 fact check 啊？其實香港嚟講咧，可以考慮去香港乳癌基金會嘅網站啦。咁而外地嚟講咧，我會推介翻一個比較得意啲嘅，叫 Know Your Lemons 嘅網站。其實咧，我哋喺乳癌方面嘅謬誤真係好多啦。咁我今日真係好高興，多謝外科專科醫生劉曉欣同我哋解答好多個問題嘅。多謝你，劉醫生。多謝彭醫生。